今天我们来聊聊牙医诊所里一个常让人疑惑的问题：牙医为什么总是狂推植牙？每当我们牙齿出了问题，走进诊间，医生张口闭口就是拔掉换植牙。植牙真的这么好吗？还是这其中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行业机密？传闻有位资深牙医揭露了一个惊人的秘密，原来除了植牙之外，还有一个更省钱、更安全的选择。据说费用便宜将近90%，而且能保住我们的好牙，不需要动刀动枪。到底这是什么神奇的方法？今天就让我们深入探讨牙科治疗背后的秘密，看看植牙热潮的背后是否隐藏着你我应该知道的真相。近年来，植牙几乎成了牙科诊所的当红炸子鸡，不管是电视广告、网络宣传，还是身边朋友的分享，都充斥着植牙的案例。掉了一颗牙，没关系，赶快去植牙，假牙不好用，植牙让你重拾美食自由。种种宣传让人感觉植牙仿佛是缺牙问题的万灵丹。然而，许多病人心里也会疑惑，牙医为什么这么爱推荐植牙？一颗植牙的利润或许是原因之一。植牙是一项高单价的治疗，动辄数万甚至10数万台币才能完成一颗。对于牙医诊所来说，一个病人如果选择植牙，带来的收益可能相当于许多次补牙或洗牙的总和。在自费项目中，植牙的利润确实可观。因此，有人怀疑，有些牙医师之所以积极推广植牙，是因为背后的商业考量。换句话说，植牙对医师和诊所的 CP 值很高，但只有利益驱动吗？其实，技术风潮也是关键因素。随着科技进步，植牙技术在最近20年突飞猛进，成功率大幅提高，流程也越来越标准化。许多年轻一辈的牙医受训时，就将植牙视为解决缺牙的首选方案。他们被教导植牙能带给患者最接近真牙的使用感，避免了传统假牙的不便。因此，一些牙医出于专业观点，真心相信植牙是对患者最好的选择。而当技术成为主流，诊所也乐于投资相关设备。一旦砸下重金购买植牙系统与工具，自然希望多加以利用，无形中也就更常推荐患者进行植牙。然而，对患者而言，植牙真的是绝对的福音吗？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那高昂的费用。一般来说，植一颗牙的费用可能相当于一部中阶机车或一趟出国旅行。对许多收入普通的家庭，尤其是退休长辈来说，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当牙医师轻描淡写地说，这颗牙拔掉，补一颗人工牙根就好，患者点头同意后，往往才发现钱包大出血。有人戏称，在牙椅上点头的每一下，都可能是好几万块台币飞走。这也难怪，许多人怀疑牙医疯狂推植牙，是不是因为贵的就是好的，对医生比较有利？毕竟，患者缺乏专业知识，只能仰赖医师建议，而医师若一味推荐最贵的选项，难免让人心生警惕。我是真的需要植牙吗？还是有人想从中多赚点钱？除了金钱成本，植牙还有许多隐藏的成本和风险，往往在决定之前不被充分讨论。植牙说穿了，就是在颌骨中钻一个洞，植入一根金属螺丝，听起来现代又时髦。但别忘了，这毕竟是一场外科手术，只要是手术就有风险。像是植牙时需要打麻药、切开牙肉，许多患者术后会肿胀疼痛好几天，吃不下饭，睡不好觉。如果医师技术不够精准，还可能伤及邻近的神经或鼻窦。下颌后方植牙若不慎伤到下齿槽神经，可能导致下唇或下巴麻木。上颌后牙区域植牙如果钻得太深，则可能打进上颌窦，引发窦腔感染。这些并发症虽非天天发生，但一旦轮到自己，就是100%的不幸。这类风险，牙医在术前可能不会强调太多，但身为患者必须心中有数。毕竟植牙不是种下去就万事大吉，它仍然需要我们的身体和它磨合、愈合，有一定的失败几率。在探讨植牙的隐忧之前，不妨先想一个根本问题：为什么我们需要植牙？答案往往是因为原本的牙齿没了，需要替代品。可是原本的牙齿真的非拔不可吗？有许多患者在例行检查或治疗时，被告知某颗牙齿蛀得太严重或牙周病太深，医生建议干脆拔掉换植牙，免得以后还是要拔。
早点处理，一劳永逸。听起来有道理，很多人也照办了。然而事后才知道，其实那颗牙或许还有一线生机。现实中类似的例子并不少见。曾有一位王奶奶牙痛难耐去看诊，医生检查后表示那颗牙蛀得太深，建议干脆拔掉换植牙。但王奶奶担心手术风险，又觉得费用太贵，于是换了另一家诊所再求诊。没想到第二位牙医师在仔细评估后，认为那颗牙还可以抢救，先替他做了根管治疗，清除感染，再装上牙冠保护。结果这颗原本被判了死刑的牙齿，不仅被成功保住，王奶奶也省下了一大笔植牙费用。像这样的故事听起来或许幸运，但其实透露出一个讯息，很多时候牙齿并非真的没救，只是需要多一点耐心和技术去挽救。如果当初他没有再寻求第二意见，而是直接拔牙植牙，恐怕就白白失去一颗能用的真牙。可是在商业压力与新技术诱惑下，有些诊疗决策变得过于草率。对医师来说，拔掉坏牙种植人工牙根往往比花心思治疗真牙来得省事。毕竟治疗真牙可能要多次回诊，疗程漫长且结果不确定。反观植牙，只要条件允许，从拔牙、植入到完成假牙，多数情况下几个月内就能搞定，诊所也能更快结清账款。因此有人戏称现代牙医遇到烂牙，常想的是拔了吧，换颗新的，就像电子产品坏了不修，直接换新的。但我们的牙齿不是冰箱电视，拔了再装一个机械零件进去，身体就能完全接受吗？从生物学角度来看，人类一生其实只有2副天然牙齿，乳牙和恒牙。等恒牙掉了，理论上就没有第3副牙齿会长出来。所以有人把植牙称作人类的第3副牙齿，听起来很神奇，但也意味着它违反了自然常态。既然自然没有给我们第3次长牙的机会，强行在骨头里植入人工牙根，长期下来会不会有什么副作用？牙医当然会说，植牙用的钛金属与人体相容性高，骨头会长进螺纹，牢牢固定，很安全。但是骨头长进金属不代表就万事 OK 了。我们自己的牙根和骨头之间还隔着一层牙周膜，里头有丰富的血管神经，能够感知咬合力道，吸收震动含营养。而植体是冰冷的金属感，周围没有牙周膜，少了天然的避震和感觉系统。咬东西时受力方式也不太一样，长期下来，周围的骨头可能因为应力集中而发生改变。还有，人工物毕竟没有治愈能力，一旦细菌在植体周围滋生，就可能引发种植体周围炎，一种类似牙周病的破坏性发炎，会让骨头一点点被溶解。更麻烦的是，植体没有生命力，不能像真牙那样透过牙髓和血液带来免疫细胞，所以一旦感染往往不易控制。这就是为什么临床上常见有些植牙刚开始几年很好用，但5年10年后周围骨头却明显萎缩发炎，最后不得不拆除植体。拆除后往往发现原本健壮的颌骨被蛀掉一大块，想再植第2次都困难。这种种问题难道不是植牙这第3副牙齿所潜藏的危机吗？综合来看，植牙热潮的背后其实潜藏了至少3大危机。第一大危机是我们前面提到的手术风险，哪怕医生经验丰富，设备先进，植牙手术中的意外风险永远存在。别忘了，植牙需要在骨头状况并不理想的地方打桩，患者如果本身骨质状况不好，例如年纪大或者有骨质疏松症，或者有糖尿病、吸烟等影响伤口愈合的因素，植牙的成功率都会下降。有人做了植牙，结果伤口总是不愈合，甚至植体尚未启用就松脱感染，不得不取出，白受一场罪。更糟的是，有些伤害是不可逆的，例如神经受损导致长期麻木，或上颌窦穿孔反复感染，这些都是植牙手术独有的风险。反观替代方案，如果不用开刀，自然就避开了这些危险。第2大危机是经济与心理压力。植牙贵这件事众所皆知，但当你真的面临多颗牙缺失需要重建时，那种庞大的费用压力才能真切的体会。有些长者一口气掉了好几颗牙，牙医建议植3、4颗，一算预算可能要花掉一辈子积蓄的一大部分。经济拮据者因此打退堂鼓，不敢接受治疗，反而影响生活品质。
就算勉强凑钱去做，每天嘴里含着几万元的钛合金，吃东西都不敢用力咬，生怕咬坏了划不来，心理压力之下反而无法自在享受美食，这岂不是本末倒置？而要知道，植牙也不是一次投资永保安康，植体上的人工牙冠大概10来年就可能需要更换，就像一般假牙有一定的使用寿命，万一哪天植体松动甚至脱落，还得重新治疗。也就是说，植牙后未必能一劳永逸，后续保养和可能的修缮都得列入长期考量，这对经济能力有限或年纪大的患者而言是不小的隐忧。第3大危机则是长期成败的不确定性。牙医常说植牙成功率高达90%以上，但那通常指的是术后初期顺利愈合，不排斥的成功。真正10年、20年后，植牙是否依然健在，则因人而异。有研究统计指出，植牙在10年后人稳定使用的比例也许有80%，但这表示还是有将近20%的植牙在10年内出现了问题。而且随着患者年龄增长，口腔状况改变，植牙面临的挑战只会更多。例如，岁月会让牙龈萎缩，植牙区域的齿槽骨也可能逐渐流失，导致植体边缘外露，影响美观。又或者，万一邻近的天然牙日后出了问题，咬合状况改变，也可能牵连到植牙的受力情形，引发连锁反应。另外，我们也无从预测未来会不会有全新的技术出现。比方说，如果未来10年真的研发出让人再生第3副牙齿的药物或疗法，那当初植入的钛金属反而成了口腔中的碍事物。在医疗科技日新月异的时代，过去被视为终极方案的植牙，也许哪天会被更新更理想的方法取代。到那时回头看，我们是否过早放弃了自己的真牙？这些长远的考量都是植牙前值得深思的问题。说了这么多植牙的风险和隐忧，那如果不要植牙，我们又能怎么办呢？难道缺牙就注定要空着，或只能戴传统活动假牙吗？其实牙科领域早有各种替代方案，只是你可能没被告知而已。在所有选项中，有一种被资深牙医称作常被忽略的黄金选择，那就是粘着式牙桥，也就是俗称的马里兰牙桥。提起牙桥，也许你会想到传统固定牙桥，把缺牙两边的健康牙齿磨小，套上牙套，中间悬吊一颗假牙的那种老方法。没错，固定桥是植牙问世前常用的缺牙解决方案，但缺点是必须牺牲邻近2颗好牙。为了装桥，那2颗支柱牙得削去大量牙体，等于好端端的牙齿要被磨成小牙柱，这让很多医生和患者都舍不得。因此，当年植牙兴起时，一个卖点就是不用伤及邻牙，听起来更为保守。然而，粘着式牙桥则更进一步，它几乎不用磨损邻牙。它的巧妙之处在于，假牙的2侧各延伸出一片像翅膀般的薄片，直接用特殊粘着剂贴附在邻近牙齿的背面。简单来说，就像给2边的牙齿贴上一对隐形的小翅膀，翅膀中间吊着一颗假牙，填补了缺牙的空间。由于粘贴位置在牙齿内侧，看不见金属翅膀的存在，因此美观上几乎让人察觉不出有假牙。而在功能上，这颗假牙也能承担起相当程度的咀嚼任务。更棒的是，安装这种牙桥通常不需要开刀，甚至很多情况连麻醉都省了，因为只需要在邻牙的背面稍作处理，例如粗化表面或挖出极小的沟槽来增加粘着力，并不涉及牙髓神经，患者几乎感受不到疼痛，就完成了缺牙的修复。粘着式牙桥的历史可以追溯到1970年代末期，由美国马里兰大学的牙医学者所开发，因此得名马里兰桥。在那个年代，植牙技术还不够普及，这种不用大动干戈的固定假牙提供了患者另一个选择。它最大的优点除了不用磨损邻牙，就是相对便宜和快速，因为不涉及昂贵的植体材料与手术，费用仅相当于传统牙桥的工本费，甚至比传统牙桥还要低廉。毕竟这种方法少做了2颗牙套，只需要制作1颗假牙加上2片翅膀。以现今市价来说，做一个马里兰牙桥的花费可能只是植牙的1/10不到。有些长辈甚至戏称，原来不拔牙不种牙也能长出新牙。
而且荷包还能省下一大笔钱。这听起来有点夸张，但对许多经济有限又怕手术的人来说，粘着式牙桥确实像一道及时雨。除了费用省，手术免着，桥还很安全。这种方法不会对身体造成什么负担，因为根本没有植入任何外来物到骨头里，也不会像活动假牙那样压迫牙床。有人形容粘着桥就像在牙齿上贴假指甲一样，属于添加而非取代的概念。也就是说，自己的好牙一颗不少，只是在上面贴了一个辅助装置。如果哪天假牙出了问题，拆掉也容易，不会对原本的牙齿结构造成新的伤害。相较之下，植牙如果出问题，在拔除植体时可是会带出一部分骨头，对人体的破坏性大得多。因此，有牙科前辈形容粘着式牙桥是一种可进可退的疗法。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你用它先解决了缺牙问题，如果日后使用愉快，它可以一直陪伴你很多年。但假如哪天它松脱了，或者你经济条件允许又改变心意，想改做植牙，也可以把粘着桥拆掉再去植，不会比最初缺牙时还要棘手。反过来说，假如一开始就选择植牙，万一植不住或者用了几年出毛病，再想改用牙桥时，情况往往比初缺牙时还要棘手。例如骨头变少了，邻牙可能移位了等等。所以粘着桥保留了一帖后悔药，让患者未来多一条路可走。听起来粘着式牙桥很美好，不过我们也要诚实看待，这种方法并非适用于所有情况。一般来说，粘着桥最适合用在单颗缺牙的情况，特别是前牙区域。如果是一整排牙齿都没了，或者缺少的是大臼齿这种承受咬合力最大的后牙，粘着桥就比较不稳妥。因为粘在邻牙背面的翅膀毕竟靠树脂胶粘着，当咬合力量过大时，长期可能有松脱的风险，所以在大牙臼齿区一般较少采用，以免假牙在咀嚼时脱落就尴尬了。相对的，在门牙、小臼齿这些地方，只要邻近牙齿健康，咬合关系理想，例如没有严重的咬合不正或夜间磨牙的习惯，粘着桥通常可以持久的发挥效用。很多人心中也难免疑惑，粘在牙齿上会不会一下就掉了？事实上，现代牙科粘着剂的研发非常进步，专用的高强度牙科粘着剂加上金属翅膀的特殊设计，可以让这种牙桥粘得相当稳固。有统计显示，粘着桥5年后的存留率在80%以上，10年后仍有约60%左右。虽然这不是100%的成功率，但考虑到制作粘着桥的成本低，维修也容易，整体而言依然相当划算。而且许多临床报告中有患者一副粘着桥用了10多年甚至20年，依然功能正常。试想，如果花一小笔钱就能换回10年的灿烂笑容与咀嚼功能，何乐而不为呢？更何况，就算未来需要更换，也是属于小修小补的等级，远比植牙失败后再去补救要简单许多。此外，粘着式牙桥还有一些巧妙的用途。举例来说，对于年轻患者，如果因外伤或先天因素缺了一颗牙，往往年纪太小，不适合立即植牙，因为颌骨还在生长，过早植牙可能导致未来位置高低不齐或深浅不一。这时候，粘着桥就是完美的过渡方案，它可以陪伴青少年直到成年，有了足够骨量再换植牙也不迟。有趣的是，许多当年的过渡桥最后都超期服役，甚至患者觉得用得挺好，干脆不急着去植牙了。这也说明，只要设计得当，使用得宜，粘着桥完全可以成为一项长期方案，而不只是权宜之计。听到这里，你可能会想，既然粘着式牙桥这么多优点，为什么很多牙医从没跟我提过？这就要从牙医师的角度来看了。首先，粘着式牙桥对医师的技术要求其实不低，虽然表面上看起来不用开刀，不用做繁复的根管或植入螺丝，但要让一片薄薄的翅膀牢牢粘在牙齿上并持久稳定，考验的是医师对粘着剂材质的掌握以及细致的手工。粘着过程需要干燥的操作环境，精确的咬合调整，一点马虎都可能影响粘着桥的寿命。某些医师曾遇过粘着桥掉落的窘境，对患者和自己都造成困扰，于是对这种技术产生了成见，认为不够可靠。反之，植牙的流程标准化之后，只要依照 SOP 执行，成功几率相当高。
对医师来说，反而是简单又保险的方案，前提是患者能接受那个手术和费用。其次，利益考量也不可讳言。前面我们谈到植牙的高利润，而黏着桥收费便宜许多，医师投入的时间和精神却不见得少。如果患者使用中出了问题，还得提供保固服务。整体下来，这笔生意对某些诊所而言吸引力不大。有些牙医可能觉得，与其花时间做一个利润低又可能常常脱落的黏着桥，不如说服患者直接做植牙，省心又有利润。在现实商业环境下，这样的取舍并不难理解。试想，一家店里同时有平价实惠和高价奢华两种商品摆在架上，如果店员每卖出昂贵商品就能多赚一大笔，你觉得他会热心推荐便宜但利润低的选项吗？多半不会。某种程度上，牙医诊所也是如此，所以一些便宜又不错的治疗选择可能就不知不觉被冷落了。其实改善缺牙的方式有很多种，每种都有其定位和优缺点。植牙固然效果最佳，使用感受接近真牙，但费用高昂，还要接受手术。传统固定桥不需手术，价格比植牙低，但必须磨损两侧健康的支柱牙。活动假牙最便宜，也不侵入牙体组织，但需要每天摘戴，使用舒适度和美观度较差。相较之下，黏着式牙桥提供了一个折中选择，不用手术，不伤邻牙，费用也亲民，但需要严格评估适不适合，且长期稳定度稍有变数。简而言之，各种方法没有绝对的好坏，重点在于找到最适合患者自身条件与需求的方案。再来，观念问题也让黏着桥不受重视。很多传统牙医受训时，对黏着桥的印象就是暂时用的，长久一定要做植牙。特别在早期材料学没那么发达的年代，许多马里兰桥用没几年就脱落，导致这种疗法的口碑受到影响。久而久之，医师形成惯性，一旦遇到缺牙，就优先考虑植牙或传统固定桥，把黏着桥排除在主要选项之外。甚至有的医师本身对此技术不够了解，干脆避而不谈，免得自己做不好反而惹麻烦。最后，来自患者认知的影响也不容忽视。有趣的是，时下不少患者一提到缺牙，自己首先想到的就是植牙。医生没提黏着桥，是不是因为那种不好？这类想法其实反过来给了医师推动植牙的动力。既然大多数人认为最新的技术才是最好的，医师顺水推舟，以植牙作为高端治疗的代表也就不足为奇。而黏着桥看起来像是老旧方法，不够高科技，患者自己可能也嫌弃，未必有兴趣，所以它更容易被遗忘在角落。说到底，我们并不是在唱衰植牙。植牙作为现代牙科的一项伟大发明，确实帮助了无数因缺牙而困扰的人重拾生活品质。对于适合植牙的患者，它依然是很棒的选择。然而，重要的是，患者应该拥有知情权和选择权。当牙医只告诉你这颗牙一定要拔掉植牙时，不妨停下来多问几个问题。例如，除了植牙，还有没有别的方法？如果不拔，能不能治疗看看？假如我不想植牙，用牙桥修复可以吗？一位负责任的牙医师会愿意回答你的这些问题，并详尽说明各种治疗的优缺点，帮助你衡量利弊，找到最适合自己的方案。反之，如果你遇到的医师对替代方案只字不提，一味要你植牙，那么寻求第二意见也未尝不可。我们的牙齿是自己的，一旦做了不可逆的治疗，例如拔牙或植牙，就没有回头路，因此慎重评估是应该的。正如牙医工会的前理事长所说，每一种修复方式都有利有弊，没有绝对的好或坏。植牙也好，牙桥也罢，最好的方案就是那个最符合你个人条件的方案。假如你很年轻，邻近牙齿完全健康，经济充裕又不怕手术，植牙当然是相当理想的长久之计。但如果你已上了年纪，有慢性病，手头不宽裕，或者缺掉的只是一颗对咬合影响不大的小牙，其实完全可以考虑更保守的做法，免去一场风险和金钱的双重考验。甚至有时候，维持现状也是选择之一。如果缺牙处不影响咬合和美观，不妨暂时不处理，定期追踪观察，这比仓促植牙也来得安全。在资讯爆炸的时代，我们庆幸能有各种管道获取知识，不像过去只能盲从医嘱，
如今多数人会上网做功课，了解不同治疗方式的差异。这也是为什么近期网络上一支揭露植牙行业机密的影片引起了极大回响。因为每个人在潜意识里其实心里都在盘算，牙医叫我做的治疗真的是对我最好吗？还是其实另有更好的选择？现在你知道了，缺牙并非只能植牙，其实还有一个费用省下90%又能保住好牙的选项就摆在那里。当然，每个人的口腔状况不同，我们并不是鼓吹所有人都放弃植牙改做连着桥。我们真正想强调的是知情选择，就像拿到一张餐厅菜单，你有权看到所有菜色的价格和内容，再决定要点哪一道，别让单一的观点局限了你的选择。最后也要提醒大家，保护牙齿最好的方法永远是预防为先，养成良好的口腔卫生习惯，定期检查清洁，尽量让自己的真牙用得长长久久，才是不掉牙不植牙的根本之道。一旦不幸需要面对缺牙问题，也请记住我们今天讨论的内容，冷静评估，咨询专业，勇于比较不同建议。只有了解得透彻，你才能找到更安全、更省钱又适合自己的治疗选择。或许有一天，当医疗科技更上一层楼，我们真的能再生出属于自己的第3副牙齿，那将是人类的一大福音。但在此之前，珍惜自己的每一颗天然好牙，睁大眼睛看清每种疗法的利弊，才是对自己最负责的态度。别忘了，牙齿虽小，却关乎我们生活品质的每一天。做出明智的选择，让自己既保住了好牙，也守住了荷包，可说是一举两得。